垦丁国家公园位于台湾的最南端，三面环海，有耀眼的阳光、朵朵的白云，还有湛蓝的海洋和迷人的海滩。海岸线绵长而多样变化，拥有丰沛的海洋资源，也是南台湾的玩水天堂。还有一处是绝不能错过的地标，鹅銮鼻灯塔。鹅銮鼻灯塔建于西元1882年，因为拥有古老的历史，因此有东亚之光的荣称，现在已被列为史迹保存区。从灯塔有多条步道通往热带植物区，感受宝岛的风光。停留垦丁，聆听山海天演奏出的垦丁交响曲，这就是活力四射的南岛垦丁。